当地时间周五，美日澳印四国外长齐聚澳大利亚，举行所谓四方安全对话外长会议。亚洲小北约大家都不陌生，这次四国外长时隔1年多来首次举行面对面会谈，受到外界高度关注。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会上妄称，中国的发展是对所谓传统秩序更长期的挑战，还胡言乱语称中国咄咄逼人。对此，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周五回应称，提到咄咄逼人，如果美国自称第二，没有一个国家敢称第一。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日本外相林芳正、澳大利亚外长佩恩和印度外长苏杰生周五在澳大利亚墨尔本就深化四方安全对话机制展开会谈，声称旨在深化合作，制衡中国，削弱所谓中国在亚太地区不断扩张的势力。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还在会上声称，虽然俄罗斯对乌克兰威胁占据了华盛顿目前的主要精力，但中国的发展才是对传统秩序更长期的挑战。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周五回应称，这充分暴露了美国根深蒂固的冷战思维和意识形态偏见，中方对美方的有关表态表示坚决反对。在本地区和在全世界范围内，如果提到咄咄逼人的话，如果美国自称第二，没有一个国家敢称第一。今天记者会上正在举行的美日印澳四国外长会是各方关注的焦点，特别是针对会议前后布林肯的几番涉华表态，赵立坚进行了一个集中的回应。那我们注意到赵立坚的多次回应都明确了一点，那就是美方在不同场合的不同表态，以及他所开展的不同形式的所谓合作背后的单一目的就是遏制中国的发展。赵立坚也在会上敦促以美国为首的相关国家摒弃冷战思维，改正当前的错误做法。美国国会山报和新加坡联合早报都在报道中指出，四方安全对话机制近期会晤频繁，意在应对在印太地区影响力日益壮大的中国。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上次到访澳大利亚是去年9月，美英澳 AUKUS 同盟达成的时候。不过，也有分析指出，四方安全对话机制各国也是各有盘算。实际上，这4个国家都与中国保持了较好的经贸联系，其中美日澳3国之间还在中国市场有商业竞争。而印度一直强调不结盟，国内也对莫迪政府将印度绑在美国战车上保持戒心。上一轮中印军长级谈判取得一定进展，印度舆论受到一定的鼓舞。印度公民报撰文指出，现在恰恰是边境紧张局势出现缓和迹象的时候，中印2国都希望为进一步谈判营造更好的气氛。美国是出于自身利益而破坏中印对话，这点上很多印度政界和学界人士都看得清楚。如果国际社会只可以有这样4国集团所讲的这种愿景的话呢，应当说这是国际社会的不幸。所幸呢，是今天的国际社会并不是美国或者像澳大利亚这种小跟班的讲的话可以算数的。而4国中，日本极力配合美国战略尤为值得警惕。近一段时间以来，美日联合演习的规模不断突破。上周4至本周1，美军与日本自卫队日前在宫古海峡和吕宋海峡附近举行了名为“壮丽融合”大规模联合演习，仅美方就出动了航母以及过万兵力。外界注意到，吕宋海峡和宫古海峡分别位于台湾岛的南北两侧。自2013年以来，包括辽宁舰航母编队在内的解放军海空军舰机穿越宫古海峡，包括巴士海峡在内的吕宋海峡，向西太平洋进行远海长航训练已经常态化。日本共同社在报道中就直接挑明，此次美日壮丽融合演习针对的就是中国。而据美军披露，此次演习的锤炼重点是打击第一岛链目标的能力。演习期间，美军还与日本自卫队在冲绳附近建立了远征前进基地。不用讳言，他们这个搞的这种4国集团在印太地区的军事合作呢，很大的程度上他们就是针对中国的，他们不愿意和中国展开对话。而且呢，对中国也希望采取呢一种步步紧逼的策略，只会在印太地区呢制造更多的紧张的局势。据日本共同社报道，4国领导人还可能会在日本参加第2次线下峰会。4国领导人举行首次线下峰会是去年9月在美国首都华盛顿。据悉，4国计划每年举办一次领导人峰会。这个4国集团的第2次线下峰会，如果如期实行的话呢，我们可以基本上判断呢，目前呢在美国主导下的这个
美日印澳的四国集团的这样一个机制化的建设呢，已经基本完成，会使得四国集团呢在军事和地缘政治上呢走得更近。那么当然，这也是日本所希望看到的。日本当然是非常欢迎所谓美日印澳的集体安全机制呢进一步的得到加强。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管瑶，管先生您好。美日印澳四国外长会周五在澳大利亚墨尔本揭幕，外媒都在聚焦与会四国寻求就解决印太区内所谓胁迫问题搞合作，您对此有何观察？好的，主持人。那么美日印澳四国，也就是所谓的 Quad 四边机制，这呢是美国总统拜登上台之后，他呢加力推进印太战略的一个主要的政策抓手，是所谓的一个机制性的平台。那么对全力推动联盟策略、搞小集团对抗的这个印太战略呢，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去年在世界和平论坛上曾经怒斥，它是冷战思维的复辟，是历史的倒退，应该被扫进垃圾堆。那今天呢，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呢也在痛批四边机制，实质呢就是遏制围堵中国、维护美国霸权的工具，是在人为挑动对立，破坏国际团结合作。那么具体到这次外长会呢，它有特殊的一个时点背景。首先呢，它是为预定今年春天在日本召开的 Quad 第3次峰会做议程的前期准备，协调四方的立场。当然了，更大的一个背景还在于当下越雷越响的俄乌战鼓声。美国总统拜登昨晚在接受 NBC 电视台晚间新闻专访时就再度警告说，美国公民应该立即离开乌克兰。Things could go crazy and quickly， 警告当地局势随时可能会发生惊人的巨变。那么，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他抵达墨尔本之后首次公开发声呢，他也强调说，美方正以所谓7分24，也就是每周7天、每天24小时的高强度来投入应对俄乌危机。但是呢，布林肯也特别向印太的盟友喊话，说尽管俄乌挑战迫在眉睫，压力山大，但是呢，美方对印太的资源投入和关注一如既往。他鼓吹本世纪的这个世界将会由印太地区来塑造。美国呢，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需要区内的伙伴、盟友乃至国家联盟来共同应对挑战。那么这等于呢，是在向美国的印太小伙伴们喊话交底。美国的外交头号关切还是在这里，头号对手呢也是在这里。目前我们还没有看到四国外长会的公开声明，但是呢，拿所谓区内胁迫说事儿，甚至呢，它成为外媒的头号关注。矛头当然是直指中国的。路透社今天发自墨尔本的电稿就说，这是不加掩饰的攻击中国日益增强的经济与军事实力，是所谓 a thinly veiled swipe。美联社电稿更加直白，扬言呢 Quad 就是对抗中国地区影响力的区内国家集团。那么对所谓的胁迫指责，今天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有力回击，给出了一连串的铁证实例，雄辩地证明经济胁迫的帽子扣不到中方头上，反倒是美国自带才是当之无愧的。布林肯出席外长会前回应记者提问时就表示，美中冲突并非不可避免，您对此如何分析？布林肯他曾经以所谓的3分法来界定全世界最重要的双边关系，也就是呢，美方对华该竞争时竞争，应对抗时对抗，要合作时合作。美方也曾强调所谓的3不原则，那就是不打美中新冷战，不主动发起军事攻击，不寻求颠覆中方政权和体制，乃至要为美中关系设置所谓避免冲突的防护栏等等。布林肯他在墨尔本参会之前，有记者抛出中美在印太冲突是否已不可避免的这个提问，那么他当时是这样回答的 ：“Nothing is inevitable， 没有什么是不可避免的。”但是呢，布林肯再度抹黑指责中方行事咄咄逼人，鼓吹捍卫投入大量时间与精力构建的基于规则的国际体系等等。那么布林肯否认中美必有一战论。这实际上呢，也是拜登执政团队看待中美关系的底线所在，是对所谓3不原则乃至双边关系防护栏的再度的确认。中美合则两利，斗则双输，这是中方看待全世界最重要双边关系的一贯的立场。但是中美必有一战论何以会成为区内最紧迫的问题？
甚至呢被再度直接抛给美国最高外交官布林肯本人呢？因为不管愿不愿意，所有区内的国家和地区都无可避免地在面对选边站的困境。新加坡总理李显龙这几年接受外媒采访，他几乎是言必称这一困境，警告呢中美结构性的矛盾一旦升级为对抗，东盟将会被迫面临选边站难题。那么这是所有东南亚国家的噩梦。布林肯轻描淡写的回应当然无助于打消噩梦，摆脱困境，因为所有人现在呢也都是有目共睹，听其言更要观其行。那么既要煽动对抗，强化实力竞争，又要寻求合作。正如布林肯的下属舍曼副国务卿在天津被当面告诫的，既要好处占尽，又要坏事做绝，天下哪有这样的道理？我相信这个检验窗口马上就会又要开启。那么美日韩三国外长周日呢将会在夏威夷碰面，会商朝鲜导弹事宜。鉴于呢朝鲜外务省本周已经发布声明，自称是唯一敢以导弹测试挑战美国的国家。那么在半岛紧张局势再度全面绷紧之际，那么美方这一次是不是又要寻求中方的合作呢？澳防长达顿周四竟在国会听证时警告，澳大利亚面临自二战以来最复杂、最具潜在灾难性的地区安全环境，中国带来的威胁正持续上升。那您是如何来解读他这番狂言？澳大利亚是本次四国外长会的东道主，外长佩恩呢是主持人。那么在我看来，澳防长和外长这一次是做了一个精心设计的联动配合。达顿他渲染澳大利亚的安全环境，鼓吹中国威胁论，用词之严厉，语气之强硬，可谓用尽了洪荒之力。西方谚语说，锤子眼里的世界只有钉子。那么达顿抹黑指责中方，这一次呢还捎带上了俄罗斯。中俄最新联合声明强调，中俄战略伙伴关系、战略合作上不封顶。达顿直呼这是 Russian-Chinese Alliance， 是所谓的中俄同盟。但是呢，众所周知，中俄关系的实质是结伴不结盟，不是同盟，胜似同盟。达顿前一天在国会无底线恶炒中国威胁论，当然他是要配合外长佩恩为四国外长会的议程设置摇旗呐喊、输送炮弹。包括澳外长在会前呢接待来访的立陶宛外长，扬言要加强合作，应对战略挑战，合力对抗所谓来自北京的经济胁迫等等。这呢也是同样的骚操作，就是要鼓噪胁迫论，为 Quad 外长会乃至接下来的 Quad 峰会舆论造势。作为 Quad 成员，澳大利亚同样呢也是美英澳 AUKUS 核潜艇联盟的成员。澳外长防务高官他们呢一系列无底线的动作表明，澳方政客刻意打造自身作为印太区内反华急先锋，作为美国印太战略首席马前卒的这种努力正在变本加厉、后黑化。这呢也意味着未来一段时间，中澳关系仍然将会持续走低，持续承压。好的，也谢谢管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俄方日前表示，如果美国和北约停止向乌克兰提供军事援助，那么俄方相信当前的紧张局势有可能迅速实现缓和。但就在这几天，数百吨的武器弹药正从美国在欧洲的军事基地以及英国和加拿大本土运送至乌克兰。另一方面，欧洲主要国家的政要们纷纷绕开美国和北约机制，直接以穿梭外交的形式展开斡旋，也取得一些成效。但俄乌对峙仍在加剧，自周四起，双方又展开新一轮军事演习。经过数周的兵力调遣和战备评估，俄白联盟决心2022军演的第二阶段于周四正式展开，为期10天。在俄乌边界紧张持续、西方军援乌克兰并增兵东欧的背景下，这场大练兵备受瞩目。据白俄罗斯媒体披露，此次演习，俄军派出12架苏 35S 型战斗机，操控 S-400的2个师以及操控铠甲防空系统的1个营。此外，参演的还有俄军机械化摩托车旅和特种作战部队，15个伊斯坎德尔战术导弹发射装置也已部署到位。有欧洲军事观察家指出，此次演习并非例行公事，而是临时加场，指向性非常明显，就是针对当前的俄乌边境局势。俄罗斯消息报披露，演习场地之一是距离乌克兰边境不到40公里的白俄罗斯布列斯特靶场。俄白两国防长日前到这个基地视察战备情况。那么科目这块呢，按俄方的官方说法呢，它主要还是训练什么呢？就是
如果敌方对白俄罗斯和其他国家边境发动攻击的话，那么俄白联军在这个区域进行防守反击。另外还有一个科目比较好玩，就是要切断向相关区域投送弹药和武器的能力。之前俄罗斯其实一直质疑北约的这些国家，尤其是美国向乌克兰投送这种武器，包括反坦克导弹单兵便携式防空导弹所以俄罗斯方面还专门有这个科目，就是要能够切断这种相关物资的投送。尽管俄白官方并未透露参演人数，但调兵遣将的阵仗巨大，涉及俄罗斯东部军区的所有指定部队向西机动，地理跨度超过1万公里。俄罗斯战略和技术分析中心专家巴拉巴诺夫认为，这是俄军历史上第一次这么大规模的东兵西调，甚至在苏联时期都从未有过。这表明俄罗斯应对北约挑衅是认真的。因为俄罗斯的整个国土面积很大，所以它的兵力呢相对来讲是分散的。那么不过同时我们说，因为它战略纵深巨大，所以它可以通过空间换时间，然后去及时的把这个不同区域的兵力进行集中。而且呢也看得出来，现在对于俄罗斯来讲，在太平洋或者叫印太方向上的压力远不如在这个欧洲方向的压力那么大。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周三则称，俄白这场军演是心理施压，但与此同时，乌克兰周四开始用西方提供的武器在各地靶场举行军演，包括美、英、土耳其等国提供的拜拉克塔尔无人机、美国制标枪反坦克导弹和瑞典制 NLAW 反坦克导弹等装备。乌克兰防长列茨尼科夫周三宣布，英国新一批军援物资抵乌，包括标枪、手榴弹和其他防御性弹药，装满了2架军用运输机。上个月，英国还提供了数千枚反坦克导弹，美国则累计向乌方派出9架次运输机的军事物资援助，总计划将达45架次。迄今为止，乌克兰收到的军事援助物资超过1200吨，直接金钱援助约15亿美元。俄方则是北约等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为拱火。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认为，如果美国和北约停止向乌克兰提供装备、人员上的军事援助，并停止同乌克兰军队的演习，那么俄罗斯方面相信乌克兰当前的紧张局势有可能迅速实现缓和。俄乌陈兵边境，欧美舆论出现战争前夜的预测，但有观察认为，目前仍是秀肌肉阶段，在演习期间发生军事冲突的情况比较少见。例如，这次俄乌双方的演习都保持比以往更高的透明度，证明双方不想擦枪走火。各当事国谨慎操作，互相通报演习海域、演习时长和参演部队等信息，让对方有心理准备，更多的是想迫使对方率先眨眼，回到谈判桌上去。如果乌克兰开战的话，北约国家不可能去乌克兰去跟俄罗斯打仗。对于乌克兰来讲，现在以乌克兰的力量去跟俄罗斯进行对抗，这个可能性不大。那么乌克兰也好，俄罗斯也好，真正现在我觉得表示出来的态度都是不希望打仗的，还是要靠政治去把这个战争的车轮去拦住。事实上，乌克兰方面也逐渐认清俄乌之间紧张局势持续与美国不断拱火有关。面对美国等西方国家以俄罗斯威胁为借口向乌克兰不断运送武器，这让很多乌克兰民众忧心忡忡。Поэтому у нас, честно говоря, на ту Европу с Америкой надежды нет никакой. Они говорят одно, брешут второе, а делают третье. 为了避免欧洲燃起战火，1周以来，德法领导人以穿梭外交的形式展开斡旋，取得一定成效。在与普京面对面进行近6小时长谈后，法国总统马克龙周二又马不停蹄到访乌克兰，与泽连斯基进行会谈。泽连斯基总统代表乌克兰给了马克龙一个承诺。Je veux ici vous remercier de m'avoir confirmé un instant lors de nos échanges, de manière très claire, votre volonté de mettre en œuvre ces mêmes accords. 马克龙在记者会上表示，尽管他在与泽连斯基和俄总统普京分别举行的2场会谈中未能取得实质性突破，但他认为这2场会谈阻止了俄乌局势恶化。
继授权美国驻乌克兰大使馆工作人员撤离后，《华尔街日报》周三披露，白宫已批准五角大楼的一项计划，一旦俄罗斯发动攻击，部署到波兰的美军将协助美国公民撤离乌克兰。What scenarios would you put American troops to rescue and get Americans out? There's not. That's a world war when Americans and Russians start shooting at one another. 针对美国一边打宣传战，声称要把外交人员撤离乌克兰，一边又直言不会出兵。长期研究国际关系的学者苏晓辉对深圳卫视表示，这是美俄之间博弈加剧的表现。美国并没有改变自己的政策的态势，仍然希望通过一系列的方式来达到自己的战略目标。也就是说，对俄罗斯进行打压的过程当中，美国当然不希望自己与俄罗斯正面相撞，但是如果战火只在欧洲烧起，或者是只牺牲乌克兰的利益，对于美国来说，这似乎并不是美国的重要的关切，可以说是极度地表现出美国的自私性。苏晓辉认为，对于拜登来说，此时煽风点火是一种必然选择，因为美国的欧洲盟友法国和德国已经绕开美国和北约机制，展开外交斡旋，这是对美国不再信任的标志。而这些外交活动强调的是欧洲在安全问题上的自主性，是要与美国来保持距离，要体现欧洲的独立性的，这是美国感到格外不适的。立陶宛外交部长兰茨贝尔吉斯周四在澳大利亚全国新闻俱乐部发表演讲，继续抹黑中国，遭到中方严厉驳斥。同日，多家媒体发现，中国海关发布中方暂停接受自本周3后起运的立陶宛牛肉进口申报。立陶宛唯一一家向中国市场出口冷冻牛肉的企业称，自去年12月起，该公司对华出口的通道已被关闭，这对公司来说意味着巨大的损失，8年的努力都白费了。中国海关总署进出口食品安全局官网周3发布的符合评估审查要求的国家或地区输华肉类产品名单显示，中方暂停接受自2月9号后含2月9号起运的立陶宛牛肉进口申报。立陶宛15分钟新闻网引述国家食品和兽医局发言人罗斯瓦尔德·戈尔巴乔夫的话证实，该局已收到来自中国的正式信函，其中除了牛肉，还提到了一些奶制品。这一消息迅速引发西方媒体关注。路透社称，中国是世界上最大的牛肉进口国，但来自立陶宛的进口量很少。根据中国海关数据，2021年中国仅从立陶宛进口了775吨牛肉，而当年中国的牛肉进口总量为236万吨。实际上，全立陶宛只有一家企业获得了中国市场的订单，但这775吨牛肉已经是该公司全年出口量的10%。这家企业负责人格里克沙斯介绍，从第一次接触中国市场到2019年9月正式获得向中国出口冷冻牛肉许可证，他们一共花费了8年时间。但立陶宛政府操弄台湾议题，让他们公司8年的努力白费了。而由于许可证问题，相关牛肉无法出口到台湾地区。这对立陶宛的经济是很大的打击，所以我觉得牛肉不是大问题啊，后续的这些影响才是大问题。据统计，立陶宛遭受的直接经济损失和连带经济损失总规模将会达到50亿欧元以上，而且到去年年底，立陶宛政府的支持率就已经跌到了17.3%，而且民众对政府的不信任程度飙升到了接近50%。民意调查显示，有接近90%立陶宛国民反对立陶宛政府操弄台湾议题，支持中立保持友好关系。被称为影子总理的立陶宛最大反对党主席卡尔鲍斯基斯表示，自己特别想告诉中国政府，是立陶宛政府做出了这个错误的决定，而不是立陶宛人民和企业。很明显，这个县政府总统的意见跟总理和外长的意见是不一样的，副外长的意见跟外长也是不一样的。好，他们是一个联合内阁，所以对他的这个政权稳固其实也是不利的。但立陶宛外长兰茨贝尔吉斯嘴硬称不会在台湾代表处问题上让步，他还称该国企业会找到新的市场。兰茨贝尔吉斯是在澳大利亚访问时做出这一强硬表态，外界认为立陶宛选择在美日印澳4国机制外长会前夕访问澳大利亚，就是想借虎皮拉大旗，图谋升级与中国的对抗。但是澳大利亚外长在联合记者会上表示，澳大利亚将给立陶宛一定的支持，但他也强调澳大利亚仍将致力于一个中国政策，不考虑给台当局所谓驻澳机构改名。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周4回应表示，
立陶宛应该做的是正视客观事实，纠正自身错误，回到坚持一个中国的正确轨道上来，而不是混淆是非、恶意炒作，更不是拉拢其他国家联合反华。以立陶宛这个小国以它的这个分量来讲的话，它其实是不应该到处奔走的，因为它就是一个东北欧的一个国家。你几曾看过说北欧的这些什么芬兰、瑞典啊、挪威啊，到处东奔西跑，东跳西窜的嘛？没有的。那你说这个立陶宛跑到澳大利亚去，那么指控这个中俄，我觉得那个实在是非常好笑的事情。国际政治大概都是实力原则了。好，你如果降下去的话，其实对立陶宛没什么好处。值得注意的是，立陶宛总统瑙塞达近日还表示，将寻求美国在该国永久驻军。他宣称，这是增强北约能给立陶宛和区域提供的安全和威慑的最佳推动力。这并不是立陶宛首次请求美国永久驻军。去年12月，美国总统拜登曾承诺进一步帮助中欧的北约盟友获得额外军事力量，以应对俄罗斯。但立陶宛认为，美国在立陶宛永久驻军对于该地区的威慑和安全来说最有效果。事实上，不论是操弄台湾议题，还是将自己包装为对抗俄罗斯的前沿，都是立陶宛政府企图将自己绑在美国战车上的手段。有学者对深圳卫视分析，中东欧国家，尤其是波兰和波罗的海三国，视俄罗斯为安全威胁，依赖美国提供所谓安全保障。其中，立陶宛是首个宣布脱离莫斯科独立的苏联加盟国，其独立后一直站在反俄前线。随着乌克兰东部持续冲突、白俄罗斯局势的动荡，立陶宛对美的安全需求有增无减。而立陶宛之所以敢于同时挑战中俄，也正是由于美国在其身后撑腰打气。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对于立陶宛外长访问澳大利亚，并与澳方达成了合作应对战略性挑战，尤其是应对所谓中国压力一事，您是如何看？其实不仅仅是立陶宛与澳大利亚要联手合作应对中国，立陶宛外长南茨贝尔奇斯在澳大利亚演讲时还公然呼吁，全世界的自由民主国家应该团结起来，减少对包括中国在内的所谓全球秩序破坏者的贸易依赖，并结成更为牢固的同盟。这显然不是一个人口只有区区几百万的中东欧小国说话的口气，而是当今世界霸主美国说话的口气。那么这个意味着什么？我认为第一，它意味着这场围绕着立陶宛设立所谓台湾代表处而引发的中立矛盾与冲突，不仅未见缓和的迹象，而且还在持续深化与扩大过程当中。面对这件事情，立陶宛已经不再仅仅是着眼于防守，而是要在国际上搞串联，部署针对中国的全面反击。第二，它意味着立陶宛正在企图通过煽风点火的方式，将中立之间的矛盾演变成为中国与整个西方国家的矛盾。第三，立陶宛这样做显然是美国在背后挑拨与教唆的结果。它意味着拜登政府在亲自跳出来企图组建反华同盟不成功之后，正在企图通过立陶宛这个白手套，以打悲情牌的方式重新召集盟友，跟中国打一场由美国挑起的所谓新冷战。那么值得注意的是，上月底在美国的教唆以及立陶宛的游说之下，欧盟已经就所谓中国经济胁迫立陶宛的行为向世贸组织提起了诉讼。随后参与诉讼的国家和地区还由欧盟扩大到了美国的盟友英国、澳大利亚以及中国台湾地区。同时立陶宛还正在游说欧盟人事国主席法国召开一个欧盟27+1峰会，专门讨论应对中国所谓经济胁迫问题。我认为立陶宛在美国教唆下发起的这些行为，不一定会对中国产生实质性的政治经济伤害，但是它却有可能在国际上进一步制造出某种不利于中国的舆论氛围，并给中国的国家形象带来负面影响。因此这也就变相的提醒了中国，不能让这场中立博弈的僵局状态维持太长时间，应该尽快让这个事情有一个比较好的结局。
那您觉得立陶宛在明知设立所谓台湾代表处这件事情做得不对的情况下，为什么还迟迟不肯改正自己的错误，甚至还要向中方发起报复呢？据《华盛顿邮报》报道，一项最新的民调显示，在中国的压力下，立陶宛绝大多数民众反对该国政府设立台湾代表处的做法，赞同的人则只有区13%。另外，立陶宛的在野党也在呼吁民众用选票教训不顾人民利益的执政党。那么在这种情况下，立陶宛为什么还能够硬撑着不肯改正错误？我认为这背后的原因无非是这么几个：其一是事出反常必有妖，立陶宛背后不仅站着这件事情的始作俑者美国，更为关键的是，近来在新疆、西藏、台湾、香港问题上对中国不满的国际反华势力，都在借着这件事情重新集结，明里暗里支持立陶宛，把立陶宛吹捧成了反华先锋。这就让立陶宛虽然想寻找退路，包括想通过把台湾代表处改名为台湾人代表处，以求得中方的谅解，但是最终就碍于面子而不得不强撑下去。第二，虽然立陶宛设立台湾代表处看上去似乎是非常鲁莽，不仅损人而且不利己，但是他们这样做实际上也是有着自己的战略盘算的。因为立陶宛面临的最大威胁是来自于近在咫尺的俄罗斯，远在天边的中国虽然对他们无害，但是由于中立双边经贸交易量并不大，益处也不是太大。正是在这样一种情况下，让他们做出了牺牲中立关系，在台湾问题上挑衅中国的决定，以换取美国与北约在防范俄罗斯上为其提供安全上的支持。而在挑衅完中国之后，立陶宛已经向美国开出了自己的价码，也就是要求美国与北约把在立陶宛的人混部队改成永久性的驻扎。这个也就意味着吃人家的嘴软，拿人家的手短，美国和北约也可以凭此来进一步辖制立陶宛，要求其在台湾问题上继续挑衅中国。那么第三，这件事情还跟当前的俄乌局势密切相关。由于当前俄乌关系高度紧张，处于了即将开战的边缘，这就使得包括立陶宛在内的中东欧小国更加离不开美国与北约的保护，只能对其言听计从。我认为正是这么几个原因，让当前的中立关系围绕着台湾问题而展开的博弈，陷入到了某种程度上的焦灼状态。好的，也谢谢刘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